游泳简笔画。今天我来教大家画一个游泳简笔画，先画出小朋友头部的轮廓，一个大大的椭圆形，画出他的泳帽，加上五官。接着画出他张开的双臂，下面是椭圆形的救生圈，给救生圈画一点花纹。接着，在救生圈的后面，画出小朋友的双腿。腿的后面画出脚蹬出的浪花，左右画出游泳池的波纹，随机的画一点，这样一个游泳的简笔画就画好了。你们学会了吗？